好了，不好了！我的自行车被我骑坏了，最近形成的你说太多了，你看看，都坏成这样子了，没法再骑了。光头强，你能帮我修一修吗？谢谢你了。啊，没关系的，这点小事我一会儿就能帮你做好啊。这里是我的修车厂，对于我来说这是小菜一碟，请你稍等片刻就好。看一看，熊大的自行车都坏成这样呢。看看这里是哪里呀？这是车座子。你把车座子装上。哇，都坏成这样子了，真的是没法再骑了。车把也装上了，还有篮子、车篮子，好啊，车篮子装好了。哇，看看这里脚蹬的地方都散了呢。把脚蹬的装好，还有螺丝，上螺丝。还有这一面也要上螺丝，这里是脚蹬的地方。哇，修起来有点麻烦，因为他的自行车真的是太破了。光头强在一边修自行车一边琢磨呢。终于修的差不多了，不要忘记装上螺丝。拧一拧，把螺丝拧紧喽。很快的，光头强就把这辆自行车修的差不多了。最后还有这里哦。装上了这个车子的腿以后，车子就可以站立了。
这里还有一个螺丝哦，这是哪里的螺丝？不要忘记装上喽。再检查一下。哦，不是这里的螺丝。哦，是这里的前面的轮子上的螺丝。拧一拧，要把螺丝拧紧哦。试一试这个修好了没有？哇，终于修好了！看，自行车可以转动了。而且转动的还很灵活呢。光头强果然很厉害，3下2下的就把这么破烂的一辆自行车，一会儿功夫就给修好了。光头强不愧是修车的老师傅啊！光头强，你太棒了，太谢谢你了！光头强也非常的热情哦，不用客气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这期的节目就要结束了，光头强助人为乐，帮熊大修好了心爱的自行车。也非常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最后记得订阅哦，下期见，拜拜。